向己宣志。向己宣，旧南阁子也。室近方丈，可容一人居。百年老屋，尘泥渗露，雨则下注。每一案，故事无可治者。有北向，不能得日，日过午已昏。余稍微休憩，使不上漏。前辟四窗，垣墙周庭，以当南日。日影反照，事始动然。有杂植兰桂竹木于庭，旧时兰笋亦遂增盛。借书满架，言养笑歌，明然勿作，万籁有声。而庭阶寂寂，小鸟时来啄食，人至不去。三五之夜，明月半墙，桂影斑驳，风已影动，山山可爱。然余居于此，多可喜，亦多可悲。先是庭中通南北为一，待诸妇易窜，内外多至小门墙，往往而逝。东犬西吠，可欲袍而燕，鸡栖于庭。庭中始为篱，以为墙，凡再变矣。家有老妪，常居于此。妪先大母婢也，如二世，先比府之甚厚。世昔连于中归，先比常一致。妪每谓于曰：“某所儿母立于兹。”妪又曰：“孺子再无怀，孤孤而泣。娘以指叩门扉曰：‘儿寒乎？妪食乎？’”吾从板外相为应答。余未毕，余泣，余亦泣。余自束发，读书轩中。一日，大母过余曰：“吾儿久不见若影，何竟日默默在此，大泪女郎也。”彼去以守何门，自语曰：“吾家读书久不孝，儿之成则可待乎？”请之，持一向护之曰：“此吾祖太常公宣德间执此以朝，他日汝当用之。”瞻顾遗迹，如在昨日，令人长嚎不自禁。宣东故常为厨，人往从轩前过。余窘友而居，久之能以足音辨人。轩凡四遭火，得不焚，待有神护者。向己生曰：“蜀卿守丹穴，力甲天下。其后秦皇帝助女怀青台，刘玄德与曹操争天下，诸葛孔明起隆中。方二人之妹妹于一隅也，是何足以知之？”余区区处败屋中，
方阳梅顺木，未有奇景。人知之者，其谓与坎井之蛙何异？余既为此志，后五年无期来归。时至轩中，从于问古事，或评机学书。吾期归宁，数诸小妹语曰：文子家有格子，且何谓格子也？其后六年，吾妻死，事怀不休。其后二年，于久卧病无聊，乃使人复弃南阁子，其志稍异于前。然自后于多在外，不常居。庭有枇杷树，吾妻死之年所手植也。今已亭亭如盖矣。